你们表示最热烈的祝贺。 青春有很多样子，很庆幸我能穿上这身橄榄绿。在接下来的日子里，我会积极发扬不怕苦、不怕累的战斗作风。二次入伍，既是老兵，也是新兵，面对新的环境，即是新的战友，我相信这次会做得更好。